诸位知识，诸位居士，今天观心一枝香要跟大家分享的禅师语记，是法眼宗的创始人法眼文义禅师。禅师是五代十国的僧人，也是法眼宗的初祖。禅师呢，他俗家是在浙江余杭，俗姓鲁，年纪很小，七岁的时候就出家了。那时候出家是依止着心定智通院的权威禅师修行，后来20岁的时候就在越州的开元寺受了具足戒。禅师受了具足戒之后呢，一开始是跟着明州的茂山玉王寺的西觉禅师在学习律藏，师父专门在律藏上面毗尼修行。但是禅师也深入儒学的探讨，所以在这个部分他的文学造诣非常非常的高，被称之为佛门里面的游夏。禅师后来就四方游学，一路来到了南方的福州。他投身在长庆慧灵禅师的座下学习禅法，但是在慧灵禅师的座下学禅法一段时间之后，久久无法契入，所以禅师呢又跟着他的同伴一起去四方参学。这一路上就在前往湖南湘西的路上遇到了暴雨，因缘际会，所以就在地藏寺里面遇到了罗汉贵称禅师。禅师就在罗汉贵称禅师的座下，因为受到了贵称禅师的启发，大有醒悟，所以禅师就在贵称禅师的身边担任侍者多年，而且承袭了他的法脉。后来禅师又继续四处游方，来到了临川。临川的州长呢，就礼请禅师住席于崇寿院。法眼禅师啊，他在崇寿院要开堂说法，那时候四方云游的僧人纷纷来到了崇寿院要听法，人数不下千人，盛况云集。那时候南唐的国主李氏也特别礼敬禅师，亲自把他迎至到了那时候的国都金陵，住进报恩院，视他为国师，而且赐号为净慧大师。那李后主那时候也跟着禅师受戒，为他建立了清凉伽蓝。禅师的声名远播，不止那时候的中土许多人跟着禅师修学，连高丽日本那时候许多的学者也纷纷渡海来到了中土，跟着禅师修学。禅师他大力弘扬玄沙禅师的禅风，开创了法眼宗。到了后周显德五年的时候，那一年禅师74岁，他视线视疾，在视疾的当天剃发早生，告诉所有徒众。接下来禅师结跏趺坐视疾。那师父视疾之后呢，被赐名叫大法眼禅师，这也是为什么后来我们称他为法眼文义禅师的缘由。师父的著作有《宗门十规论》《大法眼文义禅师语录》各一卷。这个《宗门十规论》在讲的内容是在甄贬当时禅家的一些修行上的弊端。师父提出了两个主张，一个是明事不二，强调贵在圆融，跟另外一个
主张是我们修行的时候，不着他求，境由心造。曾经有这么一个公案，法眼禅师就问僧人说：“会吗？”僧人就回答他：“不会。”禅师就说了：“会与不会，与汝面对。若也面对，真的不会。”这个会与不会，我们平常心在作用的时候，好像有时候觉得我们的真心拿出来用了，可是有时候就觉得好像这个真心啊，怎么常常使不上力，妄想、无明、负心，到底这个我们的真心是我们会用还是不会用呢？但是当我们真的开始修习我们的对心的关照的时候，我们直心面对，会发现我们的真心一直都在，但是有时候宝珠蒙尘。那我们如果真的坦然去面对自己的心，坦然的去在修行上面真正的落实，真正的下功夫，若也面对，真的不会，什么不会，我们的世心妄想嫉妒分别，我们会发现这些当我们真正用上功的时候，当我们的真心真的起作用的时候，还真的不会，我们真的不太会用我们的妄想了，不太会用我们的世心分别嫉妒了。今天我们的禅师语记分享至此功德圆满，大众继续用功，阿弥陀佛。